冲击起子机，铁铁们用过没有？这东西非常的小巧，它的长度只有12.6厘米，比手电钻要短得多。总拆手电钻了，这期视频咱们就拆个冲击起子机。这款不贵，2电一充100多块钱。起子机相较于手电钻，它的转速高、扭力大，还带冲击。这手电钻呢，就相当于上2楼299块钱的，全能，啥都能干，但是不专业。能打孔，能上螺丝，打孔转速慢，上螺丝扭力小。这起子机呢，就好比小胡同里800块钱的，没有那么多花活，术业有专攻，只能打螺丝。这东西打钻尾螺丝上彩钢板，比手电钻要好用得多，因为它转速快，扭力大嘛。它的转速和扭力也是可调的，上面3档可调。反转它还有松转自停的功能，切换到反转，按一下切换按钮 ，LED 灯亮，反转自停。它的转速实测可以达到2900多转，手电钻的转速一般都是1000多转。它的扭力到底有多大呢？就这么个小玩意儿，汽车轮胎螺丝，轻松就能打下来。这可没有作假啊！再试一次，用脚踩，这力度肯定是够了。还是可以轻松打下来。接下来拆解，先看一下它的电池 CJ18650 2000毫安时 3.7 伏，一共是4颗，100多块钱的东西，它的电池竟然不是红利那种垃圾货，有参数标识。不过这个 CJ 我也没查出来到底是什么品牌，应该就是个国产的小品牌。这电池也是通用的，东科 16.8 伏锂电池，网上随便都能买到。接着看主机，前面是防尘的胶套，然后是半透明的保护壳，这部分是金属的。它这个后盖是真的，后盖这里直接卡在轴承上了，这样能有效缩短整体的长度。这种小钢炮的后盖完全就是个样子货。接着拆下所有固定螺丝，撬开外壳。调速开关、驱动板、LED 照明灯、无刷电机，这部分和手电钻都一样，不一样的是齿轮箱，还有这里多了一个扭力切换的按钮。驱动板上有大面积的封胶，这里还有一小块铝板散热。电机刮它一下，纯铜的，100多块钱还是纯铜，点赞点赞哈。接着看它的齿轮箱。后盖这里有一个密封胶圈，防止黄油流到后面。然后是2个行星减速齿轮，中间是大弹簧，然后是打击块。这里面就是它的输出轴。起子机扭力大的原因就是因为这部分带冲击，这种也叫冲击起子机。这和电扳手里面的结构一模一样，就是缩小了，电扳手里面的比这要粗要长。这就是起子机内部的结构。如果您是钻孔、上螺丝都需要，那只能买这种手电钻。如果您只需要上螺丝，尤其是上那种钻尾螺丝，那小巷子里的800块钱的起子机会更适合您，并且会提高您的工作效率。好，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记得点赞哦，拜拜。